简直难以置信，同一个鸟妈妈居然生出了2种不同颜色的鸟蛋。急匆匆返回鸟巢的鸟妈妈，在重新孵化了一会鸟蛋后，竟再次离巢而去，留下了这颗土黄色的鸟蛋，在蠢蠢欲动着，似乎随时都会破壳出生。但不难看出，土黄色鸟蛋的蛋壳并不是裂开，而是直接破碎。也不知里面的鸟宝宝遭遇了什么。让咱们接着往下看，此时蛋壳里的鸟宝宝还在拼命挣扎着，试图破壳出生。旁边一颗白色的鸟蛋居然也同时蠢蠢欲动着，似乎想要跟自己的兄弟比赛一下谁先脱离蛋壳。但坚硬的蛋壳一直在死死包裹着他的身体。此时的场面不出意外，土黄色蛋壳里的小鸟肯定会提前离开蛋壳。果不其然，不久后再次回巢的鸟妈妈就喜迎来了自己的第一只幼鸟。但不知为何，这只刚刚破壳出生的鸟宝宝后背居然出现了一个伤口。当鸟妈妈叼着蛋壳急匆匆离去的时候，可怜受伤的幼鸟就在鸟巢里不断的痛苦挣扎着。那么鸟宝宝背上的伤口从何而来呢？肯定是初次当妈妈的雌鸟在帮助鸟宝宝破壳的时候不小心伤到了鸟宝宝。作为一名新手妈妈，此时的鸟妈妈一直在鸟巢里不断的进进出出，激动的心情就像是突然中了500万的彩票，让她一脸懵逼着，不知道自己该如何迎接自己的鸟宝宝。但鸟妈妈却在努力思索了一番后，竟然聪明的帮幼鸟老大拿掉了屁股底下的另一半蛋壳，再次离巢而去。此时受伤的鸟宝宝还在痛苦的挣扎，而旁边的第2只幼鸟也在艰难地跟蛋壳做着殊死的抗争。为了摆脱蛋壳的束缚，第2只幼鸟也是顽强地拼了。此时的蛋壳已经彻底被它给顶裂开，露出了粉红色的一只鸟宝宝。不难看出，这只鸟宝宝是健康的。旁边不断痛苦旋转的幼鸟老大，居然在不知不觉中帮幼鸟老二摆脱着蛋壳。在幼鸟老大的帮助下，不久后幼鸟老二也顺利的破壳出生。那么此时的问题来了，你知道同一个鸟巢里为何会出现2种不同颜色的鸟蛋吗？